探索科学新知，体验生活科学。今天的发现科学专题要带您了解，在暖化的冲击下，加速了极区的融冰现象，也连带造成了冰间湖的消失。这所谓的冰间湖，指的是极区海洋中不会结冰的水域，它对动物来说是非常重要的生态绿洲，也是极区结冰的一个重要媒介。因此，它的消失啊，不但影响了生态，也会让极区的结冰越来越少。地球暖化下，西伯利亚北极海2020年到10月下旬都没结冰，创下有史以来最晚结冰记录。2021年恐怕也不乐观，专家担心没有了海冰，冰间湖会无法形成。我们地质学上叫做冰前平原，就是冰的前面的一个平原一样。那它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生态环境，那是北极圈里面非常独特的。在它旁边就会有这个冰的，他们叫路桥，冰桥一样。然后下面就是这个冰间湖。所谓冰间湖是极区的一种特殊自然地貌，形成原因是海冰边缘的浮冰被风吹走，推到其他海域，或是遇到较温暖的海水融化，因此可以保持无冰，或是被薄冰覆盖的冰间水域。这对野生动物非常重要。那个地方是个非常好的一个生态环境，因为有水，在那个冰天雪地的地方有水，这个对生物来说是很重要的。所以不管是浮游的，不管是水里的，不管是空中的，还有这个路上的，像这个北极熊都会到那边去找他们的食物。所以那是一个非常独特的生态系统。浮冰环绕的冰间湖不只是极地动物觅食的重要区域，也是一座制冰工厂，让极地快速结冰的主要媒介。像西伯利亚海岸北部的拉普杰夫海，在秋冬时，随着气温降到零度以下，地表水开始结冰，接着来自极地海风将新的冰块推向外海。这时冰间湖的存在就很重要，它像一条生产线，可以加速壮大结冰过程。过了秋分，那海冰开始慢慢涨回去的时候，秋分是最小的时候，涨回去的时候，这个冰间湖就发挥了结合的作用。它有点像我们空气里面水汽的那个颗粒一样，你颗粒越多，这个水分子就更容易凝结。那我们的冰间湖越多，它这个结冰的状态就会全面的，然后快速的就发生。但暖化下造成北冰洋融化速度比结冰还快，海冰越来越少，连带冰间湖也无法形成，无法发挥制冰功能。尤其在冰间湖的冰层及底部的土壤中，存在着大量有机物分解的甲烷，而甲烷是一种温室气体，对气候变化的影响是二氧化碳的20倍。北极这边的一些永冻层原来应该平均每年都要放出很多的这些甲烷气出来，这都没有放出来，绝大部分都变成冰嘛。好，现在这些东西一下子马上可以放出来，所以当然它就很造成地球暖化。甲烷加速了暖化，更让冰间湖渐渐消失，动物们少了觅食的空间，极区的融冰更是陷入恶性循环。看似普通的湖泊，却是维系极区生态的重要帮手，如今正在一点一滴流失中。